一星期一本书，再忙也不忘记充电。各位晚上好，我是主播杨锵锵。今天为你分享的文章来自于成长树，儿童做家务年龄对照表，舍不得用孩子才害了他。如果你也喜欢这篇文章，不妨在文末点个赞。出于疼爱，很多父母不舍得让孩子干一点家务活，有的妈妈甚至还认为做家务是大人的事情，孩子好好读书就好了。可孩子不做家务专心学习就会更优秀吗？哈佛大学一项长达20年的研究表明，爱做家务的孩子跟不爱做家务的孩子相比，就业率为15:1，前者收入比后者高20%，而且婚姻也更幸福。中国教育科学研究院对全国20000个小学生家庭进行的调查也表明，孩子做家务的家庭比不做家务的家庭，孩子成绩优秀的比例高了27倍。还有很多事例证明，想要孩子成为精英，让他做家务是必不可少的。美国超级豪门洛克菲勒家族传了6代，代代精英，没出过一个败家子儿，就是因为承袭了家规，从小让孩子记账和做家务。美国新任交通部长赵小兰的爹赵锡成养出了5个非常优秀的女儿，就是因为他从小就让赵小兰带着妹妹们做家务，帮家庭做支出规划。因为从小就帮家庭分担劳动，所以每个孩子都独立朴素，不骄不躁，长大后都成了各个领域的精英。其实从孩子3岁开始，妈妈们就可以有意识地培养孩子做家务了。对照下面的家务年龄表，妈妈们可以更好地把握什么年龄的孩子该做哪些家务。在很多欧美国家，让孩子从小参与到家务劳动中几乎是共识了。精英教育从来都不只是局限在课内学习，家庭生活中的锻炼能带给孩子更多。上幼儿园前3至4岁，幼儿园前是家长引入负责概念的好时机，爸爸妈妈可以像做游戏般引导孩子做简单的家务，多鼓励赞美孩子，丢垃圾，收拾玩具，开始锻炼独立刷牙，学习叠衣服铺床，学习摆桌子，学习擦灰，选择要穿的衣服。幼儿园4至7岁，幼儿园时孩子就可以做更多具体的任务了，爸爸妈妈做家务的过程中可以邀请孩子加入，这也是亲子互动的过程，比如准备第二天要穿的衣服，饭前摆好碗筷，饭后收拾餐桌，按颜色把要洗的衣服分类，给自己穿衣服，在帮助下洗小手帕、小内裤等，收拾小书包，将用完的毛巾、牙刷放整齐，擦桌子，学习清洗瓜果蔬菜。1年级6至8岁，当孩子一年级的时候，爸爸妈妈应当放手让孩子独立做更多的事情，把要洗和要穿的衣服整理好，整理书包，自己整理穿戴，独自准备好上学，丢垃圾并学习垃圾分类，每周打扫一次房间，饭后收拾碗筷并且放入水槽，摆桌子和椅子，在指导下把衣服放到衣柜里。2年级7至9岁，孩子2年级的时候就可以在之前的家务基础上教孩子使用一些电器，当然最重要的还是要提醒孩子安全使用。上学前整理好书包和穿戴，学习使用电饭煲煮饭，学习洗碗，学会吸尘器吸尘，学会使用微波炉，收拾自己的房间，在妈妈的帮助下做简单的早餐。3年级8至10岁，孩子3年级的时候，爸爸妈妈可以让孩子多参与到家庭计划的制定中，鼓励孩子提出自己的意见，准备菜单，写采购清单，和爸妈一起做出行计划，会煮饭和做简单的菜，把衣服分类放进洗衣机洗干净，把衣服放到衣柜里，保持自己的卧室整洁，帮助妈妈进行大扫除。那么如何更好地引导孩子做家务呢？让孩子意识到家庭责任，爸妈应该让孩子知道
家务活不是一个人的事儿，而是整个家庭的事儿。每个家庭成员都应该尽可能的出份力，帮彼此分担。在这样的氛围下，孩子才更愿意付出，越来越具备责任感。二，尊重孩子，给予孩子选择权。如果孩子不喜欢做家务，不要生硬的强迫他。爸爸妈妈可以邀请孩子开个家庭会议，制定家务活分工清单，让孩子选择其中的一两项。三，把任务具体化。一个模糊的指令，比如把这收拾干净，会让孩子很困惑。把一个任务拆分成一个个具体的步骤，这样他才会确切地理解家长的要求。四，保持耐心，多夸奖孩子。孩子一开始做家务很有可能比较粗糙，但此时不应该太苛刻，给予孩子一些积极的鼓励会让他更有动力。而且鼓励不应该只停留在你真棒，而是鼓励不应只停留在你真棒，而是表扬孩子具体做了什么。五，用积极的态度感染孩子。如果爸妈总当着孩子的面抱怨家务活又脏又累，那孩子肯定是不愿意做家务活的。多传递积极的情绪，潜移默化中就会影响孩子，尤其是爸爸。如果总是推脱偷懒，会带给孩子负面的影响。六，给孩子一些新的挑战。重复做某件事，孩子会容易感到乏味，所以偶尔妈妈给孩子一些新的任务，或者提出更新更高的要求，孩子反而会觉得很新鲜。这也可以锻炼到孩子，让他不再畏惧挑战和失败。七，在孩子面前适当的示弱。都说懒妈妈容易养出勤孩子，妈妈若能够偶尔示弱，向孩子求助，可以帮一下妈妈吗？孩子反而会更有自信和责任感，主动帮妈妈分担。八，更多样的奖励孩子。很多家长会用零花钱去诱惑孩子做家务，这个做法比较有争议，因为过多使用容易让孩子做家务只为了钱，忽略了责任感。国外很多家长会通过奖励孩子做一些喜欢的活动，或者惩罚孩子不能玩游戏等方法来督促孩子，具体的还是要依据孩子的个性来。其实看似简单的家务劳动，带给孩子的独立、自信、自强都将是孩子一生的财富。爸爸妈妈们应该学会让孩子去体验家务劳动，孩子进一步，大人退一步，这就叫做成长。记得在文末点个赞。